们看看我们家有多喜欢肥牛，记得小米料多切一点，大葱真香，料酒吃心，稍微炒一下变色了就可以。扫墨爆香，小米辣一定要多多的。今天用到的是超适合下饭的味达美，没有添加防腐剂，蚝油含量大于 10% 的真品蚝油，只榨取一次酱油原汁，味道更鲜美的初榨原酿生抽。按1:1的比例调成干饭小炒汁，均匀的淋在肥牛上，撒上葱花。这一道甜品如果有对象的话，一定要学起来。加少许水是鸡蛋不散的关键，贴着水面缓缓倒落。一勺红糖，一把枸杞，用开水化开，然后再倒入焖好的荷包蛋。夏天嘛，就应该躲在空调房里吃着火辣辣的肥牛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